大家好，欢迎回到宿舍心语。好久啊没和大家聊超导和科普了，乱七八糟的讲了不少其他的内容。有朋友问我呀，为啥不做这类视频了？主要还是流量啊，流量啊就是对视频制作者的肯定，至于收益是可以忽略不计的。虽然这个科普类视频啊还是比较受欢迎的啊，比如大名鼎鼎的李永乐老师和何教授是吧？他不是每个人都能成为何教授的啊。你首先得要有勇气，我呢就没勇气，所以在过去一段时间就没有坚持。那为啥今天要聊这个话题呢？主要还是因为自己的原因啊。我分析啊，自己还是愿意讲这类话题的。我本身呢也喜欢看这类资料，很多朋友啊，包括陈老师啊、思良老师、戴院和牛建渣都给过我鼓励和建议。上次抖音直播的时候呢，还看见渣男博士，我觉得我还是应该持续更新啊。当然，如果有重大的热点，咱也得蹭啊，这没得办法噻。那今天的内容啊，我将带大家呀深入了解一篇非常有趣的论文啊，也就是2024年5月刚刚上传 archive。有人说你为啥不讲那些大牌正刊的论文呢？这些还没有经过同行评议的，会不会有问题啊？我说讲真啊，我们这么个小频道，我选题基本要求啊就是要有趣儿。我本人呢起码要感兴趣，而不在于它是否被主流所肯定。这也是过去啊我对 LK99史文超导引发的这个选题的基本的立场啊。那这篇论文啊就是提出啊一种通过电子束照射使非晶态氧化铟薄膜从绝缘态转变为超导态的新方法这不仅呢为基础研究提供了一些有益的这个视角那么也为实际应用开辟了新的可能性那么我们会从多个角度来讲述这篇论文包括它的综述作者的介绍、实验过程图表的分析，还有超导转变分析，以及和我们目前室温超导研究的关系。我们开始啊。首先我看一下论文综述，它叫非晶态氧化铟薄膜作为研究无序系统电学性质的重要平台，这已经有几十年的历史了。那早在20世纪80年代许多与莫特安德森金属绝缘体转变相关的理论预测在这个系统中得到了验证。在90年代早期非晶态氧化铟薄膜的研究呢，又催生了2个重要的研究方向，一个是电子玻璃的研究，第二呢就是超导绝缘体转变就叫 SAT 的这么一个研究。那具体来说研究人员发现呢，在非晶态氧化铟的薄膜中的电子在受到外部磁场或者无序度的影响呢，会表现出呢从超导态到绝缘态的转变。这个现象就称为 SIT 超导绝缘体转变，并且成为凝聚态物理学中的一个热点问题。另外非晶态氧化铟薄膜还被广泛应用于制作高动能电感和超导微波谐振器。那这些器件在电子电路和这个光子研究领域是有重要的应用的。那在传统的方法中呢，非晶态氧化铟薄膜的电学性质，它通过调节沉积过程中的氧压或者进行后续的退火处理来调整。然而呢，这些方法的精度有限，而且难以实现区域的独立调控。而这篇论文它提出了一篇通过电子束照射在室温下对非晶态氧化铟薄膜进行局部改性的这种创新的方法。而这种方法不仅具有高空间的分辨率，还能实现精确的电学调控，就给研究和应用提供了新的工具。那我们介绍一下作者那这篇论文的作者主要作者叫 I.F. Lovon和 J. Delahaya。I.F. Lovon 呢是来自西班牙圣地亚哥德孔波斯特拉大学物理系的研究员，同时呢也是隶属于加利西亚超算中心和 IMATUS 的研究员。当然这是一个年轻的研究员我们看一下他的学术数据，引用数量呢并不高。那论文的第二作者就有意思了这个他是数学家，大家看到了这位。
我们看一下它的谷歌学术数据呢，这个达拉哈耶啊是来自法国格勒诺布尔大学和尼尔研究所，它的谷歌学术引用数据啊，总体来说呢是4000多啊，比老金呢是略少，也属于是金丹期啊。但是这位作者啊，在超导材料和无序系统的研究领域还是有丰富经验的啊。那么特别是在非晶带材料和量子相变方面。那么什么是这个非晶态氧化铟呢？这个非晶态氧化铟啊和晶体氧化铟在结构和化学性质上还是有显著区别的。我们详细比较一下它们的不同点啊。这个非晶态氧化铟啊，就是和晶体氧化铟的区别在结构上。我们屏幕上啊，这个显示的就是氧化铟的晶体结构，有好多种，我给大家做成这个3D 动画啊，供大家参考。那非晶态氧化铟呢是没有长程有序的这个晶体结构啊，原子排列是无序的，非晶态嘛，所以这种无序性呢就导致它具有独特的电学和光学性质。晶体氧化铟呢，因为晶体材料它具有长程有序的这种结构，原子排列啊，它形成了规则的这种晶格，就看到视频里边的常见的这个晶体氧化铟啊，包括这个立方向的三氧化二铟和菱形向的三氧化二铟。那到物理性质上呢，就非晶态氧化铟啊，因为它的这个长程无序的这个结构啊，因为它是无序结构啊，所以非晶态氧化铟的电学性质啊，可以通过调控氧空位和载流子浓度来显著改变。那这种材料呢，通常用于薄膜晶体管，就 TFT 和光电子器件。而晶体氧化铟呢，因为具有较高的载流子的迁移率和透明的导电性，所以广泛应用于透明电极啊、气体传感器和光电器件方面。在制备方法上啊，一般非晶态氧化铟呢是通过溅射、蒸发或者 CVD， 就是化学气象沉积，在低温下制备。而晶体氧化铟呢，往往是通过高温烧结啊、固相反应或者这个溶液法来制备。所以从上面看到啊，这个非晶态氧化铟和晶态氧化铟在结构和物理性质上还是有显著区别的。而非晶态的这个氧化铟，由于它的无序结构呢，它具有独特的电学性质，可以通过调控氧空位和载流子浓度显著改变。那虽然在非晶态材料它不在这个材料项目平台上作为独立项目存在，所以我们现在给大家看到的是晶体状的氧化铟，它的结构信息可以更好的理解这个非晶态氧化铟的性质啊。这是这个3D 的图啊，还有它的比较。我们下面来看一下它的详细的实验过程啊。那这个为了研究啊这个电子束照射这个非晶态氧化铟它的薄膜化学性质的影响啊，研究人员呢通过以下步骤来实现这个过程。第一呢，就是样品制备了。样品制备呢，首先啊是在高掺杂的硅基底上，通过电子束蒸发法呢来制备了30纳米厚的非晶态氧化铟薄膜。那薄膜在沉积过程中呢，控制氧气压力在 3.0 到 3.1 时的负5次方安巴啊，以确保样品所需的电阻范围内。第二呢是电阻测量啊，使用4点接触法啊，大家看到，那么来测量样品的直流电阻啊，样品的这个片电阻啊，通过实际的几何因子计算得到。那为了减小电阻漂移的影响啊，样品在沉积后呢，需要在室温下放置至少1天。第三呢，就是电子束的照射啊，在扫描电子显微镜就 SEM 啊，对样品进行电子束照射，通过调整加速电压啊，比如在2000伏和20千伏的这个电子剂量，比如说斯韦安啊、斯纳安的情况下呢，研究人员能够精确的控制照射区域的电学性质。那在实验过程中啊，一些样品作为对照样品啊进行照射，以验证电阻变化的这个具体原因。第四呢，就是晶体的低温测量啊，非晶体的低温测量。那处理后的样品呢，被冷却到了低温，比如说 1.6 K 进行测量。下面我们看一下论文涉及的这些图表的介绍啊。
那么图一呢就展示了在不同的加速电压下电子束的计量下呀，样品的 RT 曲线变化。那么图一 A 啊，左上角这个和图一 B 啊，上面这两个彩色的就显示了样品 S2 和 S11的通道中的几何结构。那图一 C 和图一 D 展示了样品啊在电子束处理前后的 RT 曲线，显示了随着电子束剂量的增加，样品呢从绝缘转为超导。图二呢就展示了不同加速电压下电子束处理的结果。图二 A 显示了在非晶态氧化铟通道中暴露的1微米宽线区域的光学显微镜图像。图二 B 呢就展示了样品 S9 在电子束处理前后的 RT 曲线，那么展示了随着加速电压的降低，临界温度在增加。图二 C 呢就总结了在不同样品的临界温度随着加速电压的这么一个变化情况。那图三它就测试了不同加速电压和几何结构下电子束处理空间分辨率图三 A 最上面这个和图三 B 就显示了样品 S9 的处理结果图三 C 和图三 D 呢展示了样品 S6 的处理结果，就分析了不同宽度线条的临界温度就 TC 的变化。图三 E 和图三 F 最下边这两个展示了样品 S11 的处理结果，它也分析了不同间隙长度对超导行为的影响。图四呢就展示了不同加速电压下电子束轨迹的这个模拟结果轨迹图四 A 呢就显示了在2000伏的加速电压下的电子轨迹，图四 B 呢显示了在5000伏的加速电压下的电子轨迹，图四 C 呢显示了在20千伏下的加速电压的电子轨迹。那图五呢就对比采用了标准方法和论文提出方法制造的样品，最上面这个图五 A 就显示了RT 曲线的对比，图五 B 呢显示了 TC 和电阻率之间的关系的对比。那下面我们就展示这个就谈这个论文最核心的部分也就是最有争议的地方，超导的转变分析。超导转变是这篇论文的核心研究内容之一。研究人员发现呢，通过电子束的照射，非晶态氧化铟薄膜呢能够从绝缘态转变为超导态。那这个现象背后的机制是很复杂的，它涉及到这个多种的物理过程我们呢就详细分析一下这个过程。第一呢就是电子束照射引发的这个物理效应那由于电子的激发和照射电子束照射的时候呢，高能电子和材料中的原子呢就发生相互作用，导致电子激发和散射 scatter 这种相互作用呢可以改变材料的微观结构和电学性质。第二个呢是刺激电子发射，电子束照射的时候材料中会产生刺激电子，这些刺激电子呢可以进一步影响材料的电学性质，增加载流子浓度。第三呢是辐射效应，电子束照射过程中材料内部会产生 X 射线和紫外线的辐射，这些辐射可能引发材料中的光还原效应，改变材料的这个化学状态。这个光还原效应和这个氧空位也是很有意思的。光还原反应呢，它是指材料在光，比如 X 射线和紫外线的照射下，它的化学状态发生变化。在非晶态氧化铟的薄膜中光还原反应可能增加氧空位的浓度。第二呢是氧空位增加载流子浓度，氧空位的增加会提供额外的电子，从而呢增加这个薄膜中这个载流子的浓度。这种载流子密度增加可能是导致超导转变的关键因素之一。再一个就是局部结构的变化，电子束照射可能导致材料内部的微结构变化，比如局部密度增加或者结构的重排。这种变化呢可能是有助于电子的局域化，从而就带来超导性。具体来说呢，局部结构变化
可能增加电子之间的相互作用，在低温下促使超导这种电性的出现。再一个就是超导转变温度 TC 啊，通过实验发现啊，研究人员发现呢，电子束照射之后呢，样品的超导转变温度 TC 最高可以到 2.8K， 这个结果就非常显著了，因为它表明在不需要极端低温处理的情况下，可以通过电子束照射实现超导转变。那当然了，上边这个工作里边啊，这个二座 G 啊，达拉哈耶他是有重要贡献的，就这位老先生啊。那在论文中啊，这个讨论的部分啊 ，discussion 的部分呢，这个达拉哈耶就详细解释了电子束照射导致薄膜电阻降低和超导性出现的机制。那他的计算表明呢，在电子束照射引起的局部温度升高较小，大概 0.4 度 C， 因此呢，电子束照射引起的局部温度升高啊，就是温度效应不是主要原因。相反，他提出啊， X 射线和紫外线辐射引发的光还原效应更为关键。好吧，我们最后啊就聊聊这个我们感兴趣的氧控位，增加载流子浓度，和 LK99 室温超导研究的关系啊。我是上周啊，去趟北京办事儿，拜访了陈老师和戴院啊，就是王博士。因为那个时间比较紧啊，很多朋友没来得及拜访啊。那陈老师呢，给我讲了很多新的看法，我是受益良多啊。其中啊，就包括氧控位增加载流子浓度的他的看法，也包括准一维超导的这个话题啊。戴院呢，就还是一如既往的这个青春美少年不是美男子啊，远看像个运动员，近看还是运动员。你如果不知道真相，以为他就是个运动员，实际上人家是个博士后，好吧，他又是别人家的孩子啊。那这次没录视频呢，主要是因为聊天，说实话，我是离开这个书房啊，在陌生环境里边都不知道怎么照相啊，手机拍的照片也模糊，主要是背后的这个光是蓝色的，好吧，我下一回啊一定要拍张好看的，这个呢我都不好意思给两位老师看了，当时这个氧控位。增加载流子浓度的这个机制在室温超导研究中是具有重要的这个意义的。LK99 啊，就是这个被广泛争议的在室温下实现超导性的这个材料。那么估计研究表明啊 ，LK99 的超导性可能和材料中的氧控位和载流子浓度密度增加是密切相关的。那么包括思良老师啊、葛里芬、陈老师、宁波所的何日老师都从不同角度啊探讨过这个问题。刚才呢，我们学习这个论文，通过电子束照射增加氧控位的方法，它是否也能给我们这一轮的铜掺杂铅磷灰石或者铜硫掺杂铅磷灰石的材料提供比较有益的思路呢？你比如啊，通过控制电子束照射的参数，是否也能在这种材料的薄膜上一定程度的精确调节材料中的氧控位浓度，从而优化它的超导性能呢？另外啊，我觉得这篇论文它的意义啊在于方法，不在于这个所谓非晶态氧化铟是否超导，而在于这种方法是否还可以用于探索其他的具有潜在的这种超导性的这种材料，来进一步推动我说室温超导研究的这个进展啊。最后啊，我们总结一下今天的内容啊，就这篇论文啊是展示了一种通过电子束照射来在室温下调节非晶态氧化铟薄膜电学性质的这种方法。通过这种方法，研究人员能够实现从绝缘态到超导态的转变，并且最高可以达到 2.8K 的这个超导转变温度。这种方法具有高空间分辨率和精确的电学调控能力，就为基础研究啊和实际应用提供了新的工具。好的，希望这期视频啊，能让大家的对这项研究啊有新的更深入的了解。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